中秋把甲状腺给你吃的都吃坏了，治愈了，这个指甲长出来也比这个正常的指甲要厚。厚、哦？对，你看吧，现在中秋把这个甲床吃的，把这个甲床都吃坏了。这个也是啊，你这多少年了？你这没有白眼症、白眼甲？可能是有。治愈吧，这个已经中秋把甲状腺给你吃的都吃坏了，治愈了，这个指甲长出来也比这个正常的指甲要厚。厚、哦？对，你看吧，现在中秋把这个甲床吃的，把这个甲床都吃坏了，这个也是啊，这青云治愈了，这个也会比这个原先要厚了。这个没感觉痛吗？这已经给大夫的，这个没有。嗯，包括这个也是，你用这个，这个也是，这个已经干净了，里面。都差不多，反正治愈了，都会比原先的指甲厚。这已经应该不止四五年。你这多少年了？你这没白眼症、白甲？可能是有。